陈思琪、郑芝龙等人也在这时从大陆登陆在笨港这个地方。海洋上有着点点反应，有远有近。当时他们一上陆地，看到最多的是鹿及白鹭鸶。这个地方是当时荷兰人画的地图上标着 Puncong， 这是这里最早的地名笨港。笨港一点都不笨，这里是开台第一庄，比府城台南还要早哦。